狗仔刘大锤又发新预告，文案写着的是冷艳女星新恋情曝光，配图里有杨幂、鞠婧祎、迪丽热巴、周冬雨、孙俪、杨紫、赵丽颖等等女性。几乎同一时间，吃瓜少女张小涵也发了预告，文案写着拍戏容易生情，听到一对让我大吃一惊。同时在评论区补充道，女的名气挺可以，男的算流量，不知道两人说的是不是同一个瓜。之前每次爆料都是一些不痛不痒的事情，都有网友建议他们找个厂子上班去了。